大家好，欢迎来到剧 Top， 我是白德章。咱接着聊韩国悬疑惊悚剧《秘密森林》。我先把前面的情节大致捋一下，方便你快速入戏。还是强烈推荐你先看前4回，以做到无缝衔接。在首尔西部地区检察厅任职的黄始木与女警韩汝珍联手调查建筑公司老板朴武成被杀案，两人渐渐揭开了背后的权色交易网。检察长李昌俊与副部长徐东宰有重大嫌疑。李昌俊以退为进，主动辞去了检察长职务，并指派黄始木为特别检察官。谁知没过几天，他竟然入驻青瓦台，成为举足轻重的首席秘书官，已能直接影响国家政策。副部长徐东宰比较衰，黑料被黄始木挖出，只能去求助财阀李允范，一通操作成了李昌俊的副手，暂时躲开了传唤拘捕。特别行动组本来是势如破竹，应招女金佳音的苏醒直接导致警察局长金宇君落马，但随后却等来了行动组就地解散的噩耗。永恩秀在聚餐时偶然看见了尹科长背上有 DT 形状的纹身，越看越像金佳音曾经提到的0和7，用笔描画了一整晚，第二天便死在了金佳音曾经租住的房间中，战友身死，众人默然。黄始木平静地为他盖上白布。成年人的崩溃都是无声无息的，何况黄老师的大脑物理硬件不支持表露情绪。他立刻听取尹科长的口供，因为金佳音与母亲失踪，他便想到租住房碰碰运气，谁知道却见到了永恩秀的尸体。黄始木继续冷静地布置善后，连张健和组长都看不下去了，平生从未见有如此冷面冷血之人。동료맞아단번에피해자로부르던데黄始木无疑是悲痛的，编剧用了一个细节表现他心中的慌乱。开车去医院时，他跟中邪一般，方向盘打飘，无法走直线。演员曹承佑的内敛演绎让观众感到巨大的悲伤，这比哭天抢地更加令人印象深刻。现场搜证紧张进行，浑身是血的尹科长失魂落魄地离开。韩汝珍看着他的背影，脑子里有1万个问号。医院里永恩秀的尸体检测完毕，致命的伤口也在颈部，跟朴武成的死状类似。从验尸房出来，黄始木再也挺不住，又是久违的强烈耳鸣，这是他情绪强烈波动的信号，这次比以往任何一次都要更严重。回到局里，众人分析案情，死亡时间大概在下午5到7点，刀用的是同款，没有反抗挣扎的痕迹，应该是先击晕后戳刺，表面很像连环杀手所为。但这次凶手相当的仓促，连厕所和楼梯都溅满了血迹，远没有前2次严密利落，杀人有可能是临时起意。小朴拿来了永恩秀的交通记录，除了案发前1天到韩汝珍家聚会以及给黄始木送邮件，都是家和检察厅2点1线地铁通勤。韩汝珍分析，嫌犯可能是那个打伞的神秘人，大概以为永恩秀看到了他的长相，所以杀人灭口。永恩秀的办公室里并未搜出什么，江检察长一脸肃杀，看得出很悲痛。前长官永日宰在检察厅口碑卓著，现在他女儿死了，谁也不好受。听说黄始木晕倒，韩汝珍立刻去医院，从医生口中得知了黄老师的身体状况，怪不得他拥有超人的理性，原来是脑子里缺一块，并非天生冷血。过往的种种都讲得通了。사람이 감정이 없을 수는 없죠. 다만 표출이 안 되니까 자기도 모르게 계속 안에 쌓이기만 하다가. 同样意外的还有徐东宰，上次在巷口手撕永恩秀，如果被查出来，甚至会惹上嫌疑。上有李昌俊，下有黄始木，全是精锐，徐东宰夹在中间，自然各种难受。备受打击的尹科长第2天便写了辞职信，以观众的角度，自然觉得他嫌疑最大，毕竟纹身刚曝光，永恩秀就死了，那他到底是不是凶手呢？我也不知道，还没看到那儿呢。黄始木被一个童年噩梦惊醒，他很清楚自己的身体，住院吃药全没用，所以拔掉了针管，踉踉跄跄地回到家。换衣服时，那件毛衣成了回忆杀炸弹，那些与永恩秀相处的点滴细节涌上心头。他俩除了公事几乎没讲过什么私事，最多是用脑电波猜来猜去。黄始木曾经答应永日宰保护他闺女，现在却落得个阴阳永隔。很快到了永恩秀的葬礼，检察厅系统几乎全体出动，韩汝珍等行动组成员无不哀伤万分，但尹科长并未到场。旁边的永日宰夫妇泪已流干，他们在世上唯一的希望之火熄灭了，剩下的日子只是好像在活着。不久黄始木到了，看起来是整晚没睡。永日宰可算是找到了出气筒，揪住徒弟一通喷，你不是答应保护完闺女吗？正骂着，首席秘书长李昌俊也到了，永日宰的枪火立刻转向，抄着拐棍砸去。徐东宰飞身救主挡刀，谁知黄始木反而来劲了，永恩秀的死，您也是帮凶之一。
黄始木指的是永日仔明明有财阀李允范的犯罪证据，却就是按兵不动，拒绝交出，看似是保护女儿，其实是把她推下了深渊。正应了那句老话，毁灭之路往往由善意铺就。永日仔被喷得哑口无言，愣在原地。李昌俊不辩解也不生气，全程一言不发，眼神复杂。回城顺便安慰了挨了一棒子的徐东仔。冷静下来后，黄始木复盘事情的经过。死前2个小时左右，永恩秀曾回了趟家，随后给黄始木打电话，只是当时太忙给挂了。现在想一想，应该是发现了什么重要线索。下面是挨个问询相关人员。据小崔事务长陈述，那天永恩秀来认照片时，曾在门口驻足几秒钟。黄始木死命回忆，当时他应该是提到永日仔存着李允范的犯罪证据，所以永恩秀才会上班时间回家翻找。韩汝珍顺口提到那天聚会时永恩秀打翻了水杯失身尹科长之事，黄始木这时点燃了一点怀疑，聚会像是个分水岭，永恩秀之前和之后的表现判若两人，而尹科长的口供却并没有什么明显的破绽。没办法，警方只能从凶器入手，地毯式搜索几公里内的销售网点，看能不能捞到凶手的蛛丝马迹。警局鸡飞狗跳，李昌俊那边也后院起火。李岩在得知丈夫正在暗中查自己的资产情况，我去，难道是想离婚分家产？老娘不惯毛病，立刻杀去青瓦台对峙。他以为李昌俊要投入金佳音的怀抱，图新鲜跑个马我能理解，没想到你竟然是来真的。这牵扯到2人的情感前史。10多年前，李昌俊还是个透明小检察官，不畏权贵，将李允范的儿子送上了法庭受审。这个硬刚的行为却意外撬动了财阀女儿李延在的心，不顾父亲的劝阻，毅然嫁给了寒门子弟李昌俊。2个人是有真感情基础的，但现在似乎一切都变了。丈夫句句真诚，却又句句打哑谜，李延在气得摔门而去。徐东仔在门口急得抓耳挠腮，2人离开了几秒钟，立刻冲进去看办公桌上的文件夹，里面放着一张机票。我操，领导不会是想跑路吧？李昌俊立刻去见岳父，他注意到平时形影不离的于市长并未在场，军火项目黄了，李允范立刻着手银行收购，说白了就是用暗箱操作影响股价，再让金管局睁一眼闭一眼，神不知鬼不觉套现巨额利益。4人谈笑风生，富可敌国近在眼前。黄始木去拜访永日仔，老爷子惊讶地发现藏了多年的李允范犯罪证据不见了，他曾利用子女来逃避巨额税款，不是李允范派了高段位的飞贼，就是永恩秀拿的。永日仔追悔莫及，难道真是我害死了亲闺女？不久，韩汝珍也到了。永恩秀房间桌上的笔记本引起了黄始木的注意，上面有一页纸明显被撕掉，下面有淡淡的笔迹印痕。死前的一晚，永恩秀曾反复琢磨尹科长的纹身，黄始木用铅笔涂抹后显示出轮廓，看起来很像0和7。这肯定不是永恩秀的艺术创作，他必定在什么地方见过类似的图案。那页草稿又是被谁撕的呢？废纸篓里并未有任何发现。黄老师展开颅内推理，永恩秀并不是行动组的成员，他首次知道0和7是在天台聚会时张健偶然间提起，所以目睹图案只可能是在聚会之后。黄始木拿出当天的合照，猛然想起尹科长提到过他曾当过海军陆战队特种兵，而韩国特种部队的缩写正是 UDT。DT 跟铅笔轮廓有80%相似。从聚会到被杀，永恩秀没再接触什么人，只可能是聚会范围。图案在人的身上，只可能是纹身，而有纹身不能当警察。狼是谁？有答案了。通过手机信号监测，尹科长正在仁川机场，黄始木立刻摇人跟去。不愧当过特种兵，再加上人群拥挤，尹科长相当难抓。扭打中，韩汝珍不敌，但他最终没有落下拳头，束手就擒。黄始木冲上去扒开衣服，右肩膀处果然纹着 UDT， 虽然还没有直接的证据，但起码方向明确了。众人立刻去尹科长家搜查，床下果然发现了绳子、手套和血衣，9成9就是这小子干的。尹科长眼神绝望，口气沉痛，对罪行供认不讳，就是他设计杀死了朴武成。之前小金股长曾经提到过，尹科长曾因儿子意外身亡，悲伤过度，请了1年长假，杀意便是从那时候萌生。2年前的一天，尹科长把6岁的儿子送上了幼儿园的巴士车，谁知下午返程时遭遇严重车祸，车子爆胎撞向了护栏倾覆，引发火灾，车上的14个孩子无一幸免。调查之下果然有猫腻，原来主因是巴士公司为了省钱偷工减料，造成了零件缺失老化，而公司老板拜托朴武成当中间人，
动用高层的关系施压，让他只坐了不到1年牢便获释出狱。哀莫大于心死，从此尹科长决定将毕生贡献给反腐事业。先对付中间人朴武成，他谋划了1年，设计出了完美的杀人计划。具体的过程跟黄始木的推断基本吻合。那天他趁朴武成午睡时破坏了电视机，朴武成醒来后打电话报修，然后尹科长痛下杀手。完事后，冤大头修理工江振燮卡点按门铃，尹科长故意拉开窗帘，让对面的行车记录仪拍到。江振燮贪财拿走了首饰，成了替罪羊。尹科长将血迹抹在铁栏杆上，是为了引起警方的注意。至于为什么，后面再解析。包括后来黄始木的上门都在计划中，但江振燮在狱中自杀，他完全没有想到。至于那个接受委托施压的高层，是西部地检前检察长裴向旭，他目前已高居国会议员。尹科长立誓要让他上法庭接受审判，只不过计划还没有实施就被逮了。黄始木接着问，那为什么要伤害金佳英呢？他只是个性贿赂工具而已。尹科长说，他可不是什么善男信女，本质上跟朴武成也没什么差别。교복 입고 사모님 한번 배드려요? 尹科长想利用半死不活的金佳英为利剑，一划拉一大片，刺穿检察系统的腐败外衣。不过他并没有真想杀死金佳英，事实上为了保证女孩活着，费了很大的力气，险些露出马脚。黄始木再问，那你为啥把人永文秀给杀了呢？他总不会也是个蛇蝎美人吧？这回尹科长不认了，是我的锅我接着，但永文秀真不是暗杀的。黄始木直觉认为尹科长没有撒谎，而且找不到明确的动机。但当问到他为什么去仁川机场时，尹科长又支支吾吾，语焉不详。就算跑路，您多少也拿点行李啊，甚至连机票都没买。江检察长在隔壁全程围观，出来后说了一个细节，他当年不太理解为什么尹科长拒绝让儿子做尸检，现在他明白了。虽然抓到了犯人，但黄始木并不满足，许多事仍然扑朔迷离。尹科长的供述里完全没有提到李昌俊，自己难道真的追错了方向吗？此时李昌俊正和岳父在家看新闻，李允范有一点懵，怎么又跑出个什么尹科长？看来朴武成的仇家不少啊。他感到有些奇怪，为什么会在机场被捕呢？上楼后，李延在一张冷脸等丈夫解释，李昌俊却拿出机票行程单，说让媳妇儿明天去美国看望女儿。李延在一听炸毛，暗中查我的财产还不算，现在竟然要把我调走，难道要跟金佳英去领证吗？李昌俊的解释是应对政府的廉政检查，他这种级别的高官必须公布家属的财产情况，您家这么豪，到时候一公布免不了引人嫉妒，还不如暂时赴美躲开舆论，闹2天也就过去了。李延在被丈夫说服，两人和好如初。黄始木跟韩汝珍打电话互通情况，自从永文秀死后，韩汝珍精神低落萎靡，他很后悔那天邀请永文秀来家里吃饭，如果没看到纹身，可能不会领盒饭。黄始木也只能尽量的安慰。第二天，李昌俊亲自开车去机场送行，路上让媳妇儿签了一份资产转移协议，把名下的800亿韩元捐到了某奖学基金会，等财产公开完毕再找机会取回，这会省去大量的麻烦。李延在也没多想，便签上了名字。到了机场，李昌俊目送妻子进了登机口，眼神平静中带着不舍，满满的信息量。尹科长家里搜出的那件血衣，经过鉴定，果然没有发现永文秀的血迹。为印证他的供词，现在需要查一下巴士公司和议员裴向旭是否涉嫌贪腐。黄始木毫无头绪时，徐东仔来访，透露在首席办公室发现了机票。他本以为李昌俊是阴谋败露想逃，尹科长落网后才知道错怪了好人。正聊着，前长官永日仔到访，他看上去已冷静了不少，同时也苍老了。女儿的死无可挽回，永日仔现在光脚的不怕穿鞋的，要全力帮助黄始木扳倒财阀李允范。连徐东仔都罕见地吹起了黄老师的彩虹屁。황시묵이지않습니까대한민국에서제일믿을수있는검사요李允范当年通过子女持股的方式躲避了上千亿韩元的税款，只可惜证据材料下落不明。送别时，徐东仔详细地问了证据长什么样，随后马上回首席办公室看能不能找到一样的文件袋。谁知刚翻了没2下，被李昌俊逮了个正着。这局面相当于捉奸在床，徐东仔大脑急速运转，该找个啥理由呢？谁知李昌俊甚至没有生气，默默地让徐东仔离开，还命令他把李延在签署的财产捐赠书送去基金会。徐东仔都准备躺平受死了，万没想到竟轻易过关。正琢磨着，银行行长来访，
两人继续密谋香港银行收购项目。李昌俊惊讶地得知，岳父李允范已经将股东换成了大舅子李成宰，这是在防着我呀。李昌俊想转移妻子财产的事儿，李允范很快也得知，女婿和老丈人之间开始迸发出火药味了。黄始木拜托股长小金拿到了机场的监控录像。被捕前，尹科长一直在国际出境口附近徘徊，不像准备跑路，更像是在找什么人。这个人八成就是共犯。于是黄始木立刻再次提审尹科长。他一直相信背后还有隐形黑手，否则不可能知道那么多信息。特别是成文日报金社长的夺妻之恨，可不是查点内部资料能搞定。但无论黄始木怎么逼问，尹科长就是闭口不言。더 이상 할 말 없습니다. 黄始木相信尹科长的闭嘴必有隐情，查出这个人是谁，案子便大有希望。他想起永恩秀看到的神秘打伞人，两个人会不会有什么关系呢？下面徐东仔宝宝又立功了，黄始木让他再看一眼打伞人的侧脸照片。徐东仔刚从李允范的办公室出来，突然意识到平时经常见的一个人不在场。이윤범 만났다고 하셨죠? 그런데 우 실장이 지금 없다는 겁니까? 없어. 이 회장 옆에 없는 거 처음 봤어. 于市长之前出场很少，台词不超过10句，他是李允范的贴身助手，除了睡觉无处不在。黄始木立刻让小金查询昨天的出境名单是否有于市长的名字，答案果然是有，目的地台湾。而知道于市长行踪的只有李允范和李昌俊。李允范不可能自己搞自己，那只剩下一个可能，大老虎终于露出了马脚。折腾了10多集，李昌俊的真面目逐渐浮出水面。镜头闪回到2年前，一天，李昌俊开车到朴武成的大别墅门口，尹科长一脸惶恐地等在那儿，怀里揣着把刀。他当时被儿子的死气昏了头脑，只想跟朴武成拼命。也没什么计划，就是打直球，同归于尽。李昌俊当时还是检察次长，听到此事跑来制止，就算要报仇，也要讲究策略，冷静下来跟我干吧。꼭 피를 봐야겠다면 내 얘기 먼저 들어보는 게 어때? 从此，尹科长成了所谓的死士，杀朴武成和绑架金佳英，李昌俊肯定给了大量的意见，或者说就是他一手策划的。尹科长之所以坚决不供出李昌俊，因为他怕连累战友。事已至此，李昌俊也不藏着掖着，打电话跟岳父李允范坦白，之前的事儿都是我搞的，并质问是不是于市长杀死了永恩秀。李允范自然是否认3连，他暂时搞不清楚女婿发什么疯，为保险起见，先冻结了李昌俊所有的财产户头。事实上，李允范知道于市长杀了永恩秀，只不过他是帮忙擦屁股的那个人，碰到了猪队友没办法。당장 어디든 나가. 내가 다시 부를 때까지 오지 마. 得知于市长要跑路去台湾，李昌俊通知尹科长去阻止，所以他才会在机场被捕。跟岳父摊完了牌，下面轮到黄始木。李昌俊拿着个黑色旅行袋离开青瓦台，并嘱咐如果有李允范派人来找，要坚决挡住。徐东仔嗅觉灵敏，在后面跟上，两人约在一家建筑工地见面。韩汝珍和张健也追踪移动信号，同步赶去。所有的谜团都将揭开。李昌俊承认是尹科长背后的主谋。杀死朴武成、绑架金佳英都是俺干的。至于于市长杀死永恩秀，在我的百般提点下，你也该查到了吧？李昌俊原本是个有远大理想的检察官，直到认识了朴武成，他无意中把朴武成介绍给了岳父旗下的韩侨物流公司。这家公司表面上相当不起眼，谁知背后竟然是李允范逃税洗钱的主阵地。李昌俊一失足成千古恨，因为逃税也牵扯到了妻子李延在。所以他才眼睁睁看着李允范诬陷前长官永日仔，这些都让李昌俊痛苦万分。前面曾有一个他在永日仔面前哭泣下跪的镜头。李昌俊能做的就是忍辱负重，收集证据，顶着骂名为自己的坠落赎罪。从某种意义上来说，他是这座城市的黑暗骑士。除此之外，他还必须找一个光明骑士打配合，就是脑仁有缺陷、极度正直理性的黄始木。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几起案件都有明显的破绽。比如往铁栏上抹血迹，故意留活口不杀死金佳英，甚至主动把黄始木提为特别检察官，一切都是为了引领他抵达系统的黑暗核心。现在大功告成，旁边的旅行袋是李昌俊多年积攒下的反腐证据，包括大量的文件、录音。我犯了罪，但能审判我的只有我自己。선배님 듣기 참 좋네。韩汝珍和徐东仔刚刚赶到，就天降首席秘书官。惊慌过后，韩汝珍上楼查看情况，警察的直觉让他拿起了枪。会是黄始木把李昌俊推下去的吗？楼下李昌俊还没有死透，拉着徐东仔说了几句遗言。
这也就能解释他为什么明明撞见了徐东仔在搞鬼，却不闻不问。徐东仔是一个颇为复杂的人物，他是随波逐流的务实派，没有举世皆浊我独清的高尚觉悟，但如果跟对了人，那还可以抢救一下。这场壮烈的死亡就是最好的成长教育。随后大批警察赶到，首席秘书官自杀可是个超大号的案件，明天一定会登上全韩国的头条。组长也发出了类似的疑问，真不是黄始木推下来的吗？毕竟下面只能看到坠楼的结果，上面什么情况只有黄始木知道。然而韩汝珍明显是倾向相信黄老师的。刘允范得知女婿的死讯后同样震惊，悲伤几秒钟立刻想退路，在明天媒体大规模报道前必须抓紧抹黑李昌俊，他毕竟主谋刺杀了朴武成和金佳英，这就足以模糊焦点，影响舆论。黑色旅行袋里是满满的证据，牵扯到韩侨集团旗下几乎所有的业务，同时还有针对公务员和高层政客的举报，这让江检察长又兴奋又为难。我才刚刚升职，小黄，你这是逼着我当烈士啊！不愧是李昌俊曾亲自提拔的人才，江检察长还是有追求的。他找了几个信任的部长开会，事儿就是这么个事儿，开工没有回头箭，内部闹革命一定会碰到无数的阻力，干还是不干，大家给个态度。拘留所里的尹科长听说了李昌俊自杀的消息，他再坚持闭嘴已失去了意义，所以平静地道明一切。对于尹科长的背叛，韩汝珍很气愤。在特别行动组的几个月，他们已结下了深厚的战斗情谊，难道一切都是假的吗？尹科长的回答涉及到一个很难回答的正义悖论。어떻게든 제대로 극복하려고 애쓰는 사람들 당신이 다 도매급으로 넘겼어. 숨 쉬는 것 같아? 在失去亲人的至暗时刻，李昌俊赋予了尹科长全新的人生意义。他确实犯了罪，但在他看来，这是为了更高目标的必要牺牲。这种喘息感是真实的，而且行动组的内部氛围很好，没有狗屁叨叨的污糟事儿。韩汝珍的话也完全没错，他们只是站的立场不同。有了充分的证据，检察厅和警局开足马力砍瓜切菜。前检察长裴向旭面对铁证如山，哑口无言。同时，韩汝珍拿着逮捕令去台湾抓谋杀嫌疑人于市长。最难受的无疑是财阀李允范，新闻一出，立刻站上了舆論的风口浪尖儿。面对 N 个话筒，李会长侃侃而谈，口气里甚至带着恐吓意味。대한민국 GDP의 30%를 책임져온 사람입니다. 只不过编剧有些用力过猛，控制全国30%的 GDP 是个什么概念？大约相当于5000亿美元，绝不会为了讨几亿人民币的税瞎忙活。谢若琳曾经约过，嘴上全是主义，心里全是生意。反正我大而不能倒，你检察厅够种跟国民经济抗衡吗？这份嚣张立刻引来勇日仔的强力反击，老头子豁出去了，当众指控李允范害死了李昌俊，说完便扬长而去。新闻记者狂喜，写稿子又有猛料了。面对江检察长的问询，李允范对指控全盘否认。作为老谋深算的资深财阀，他构建了几道护城河，检方想拿下并不容易。谁知刚下楼，黄始木带着拘捕令到了，李允范还是同一套嗑。如果我倒了，大韩民国马上完蛋。韩汝珍不辱使命，从台湾把涉嫌谋杀永恩秀的于市长抓回，但他态度死硬，坚决不肯出卖李允范，都是我一个人干的。晚上，黄始木的办公室来了一位不速之客，刚从美国归来的李延在，他眼里冒着火，手上攥着拳，发誓要让黄始木付出代价。黄老师倒是不生气，心情可以理解。随后掏出一封李昌俊的亲笔信，上面可以解答你的所有疑问。这封信是一个政坛斗士的自白书，上面详细诉说了李昌俊的殉道心路历程，从满腔热血到理想破灭。大韩民国看似光鲜，其实面临多重危机，官官相护，贫富差距，扒开哪一项都触目惊心。从正常的渠道无法改变，只能用猛药。他白天装和珅，晚上当海瑞，时刻处在黑暗之中，心却与光明同行。시작이길바란다。妻子李延在看完了信，眼倦沉思。这事儿确实不怪黄始木，老公李昌俊早已想好了，舍身饲虎，谁也拦不住。不久，警察局长金宇君案开庭，金局长放弃了所有辩护权，并当庭道歉。最终因受贿、与未成年人发生关系等罪名入狱3年6个月。被警队除名的金秀灿也到场旁听，他一直对局长忠心耿耿，退堂后依然面露不舍。
此时韩汝珍正在审问金佳英，伤势痊愈后，她立刻恢复了太妹习性。较真来说，她也犯了卖淫罪。为逃避惩罚，金佳英梗着脖子来了个一问三不知，出来还对母亲大呼小叫。韩汝珍不惯毛病，决定给渣女一点成长教育。 너 하늘이 살려준 애야. 절대 잊지 마. 韩汝珍气鼓鼓地回到宫位，金田真见识到了什么叫狼心狗肺，对局长的认罪忏悔，韩汝珍颇为赞赏。看着组长阴阳怪气地说：“人家至少还知道反省。”案子大功告成，前特别行动组快乐聚餐，金正本应聘上了一家著名的律师事务所。韩汝珍和张健升职加薪近在眼前，小金和小崔在讨论着黄始木能不能直升部长。 每个人都有光明的未来。这时，电视上出现黄老师的身影。几个月前的自杀式军令状已经交货。按照他的性格，如果只为了出风头，绝不会再上电视。但这次他却主动要求出镜，一是为了帮李昌俊洗脱冤屈，他舍得一身剐打击黑恶势力，同时在过程中不可避免地变成一个分裂的怪物。无论动机多么正义，都不能以私刑杀人为手段。他这么做，恰恰反映了检察系统的弊端。 正常渠道如果有用，没有人愿意走邪路。这份坦白与真诚，一定程度挽回了政府的公信力。 헌신하겠습니다. 책임지겠습니다. 더욱 공정할 것이며 더욱 정직할 것입니다. 黄始木立下大功，按计划要去美国考察几个月镀金。韩汝珍听到后，脸色明显露出失望。这要不是爱情，那还什么事？只不过编剧很隐忍，点到为止。从电视台回家，徐东仔面色凝重，在楼下等着。 李昌俊的死让其触动极大，向黄始木发誓，保证会洗心革面，绝不再搞那些歪门邪道。黄老师明显是被说动了，答应处罚与否交给江检察长定夺。媒体的轮番暴击下，大韩民国的顶梁柱李允范也遭不住了，只能祭出经典的一招装病。尹科长的起诉官司由金正本所在的事务所承接。这天，他带着朴庆完来见杀父仇人，两个男人隔着玻璃窗哭成了泪人。 虽然不可能完全释怀，但心结总算是解开了。这天，江检察长把黄始木叫到办公室，面露难色地宣布去美国考察研修的事取消。黄始木倒是不怎么在乎，在哪儿都是为人民服务。南海郡是韩国南部的一个海岛，居民总共才6万人，等于是流放了。都说功高不赏，但也没听说功高罚站的。江检察长觉得很不好意思，无奈上面已经决定，咱只能执行。 黄始木内心很清楚，自己动了太多人的蛋糕，这已算是普通小嫌儿。李允范蹲大狱的可能性也比较小，随便弄个特赦也就放了。改变一个官僚系统的惰性与腐败，需要长期不懈的努力。出门时，黄始木想起李昌俊对他说的话，顿时又充满了力量。韩汝珍回到宫位，发现有人送了升职礼物，一盆鲜花和一支口红，卡片上写着金正本，看来是想泡妹子。这是个让人开心的善意表达，但可惜人错了。 韩汝珍涂口红时收到了信息，说黄始木不升反降，太欺负人了。于是晚上跑去小摊上找到正在吃饭的黄始木。韩汝珍明白，以他的性格不需要安慰，那就祝你一路顺风，顺便杀个熟占点便宜。 전에 80에 나한테 줍시다. 오케이? 내가 3억 5천원에 나왔는데. 两人并肩作战几个月，除了公事几乎没聊过别的。撇开有没有爱情不谈，光是这份默契与精神共振就极其难得。和韩汝珍在一起，黄始木感到很轻松，全片极少数的笑都是对着韩同学。临别，韩汝珍再次施展素描大法，送上了一张画，希望您多学习一下如何微笑，天天板着张死人脸会孤独终老。第二天是韩汝珍与张健的升职仪式，两人整吃宜兴上台受奖，首尔警戒之光实至名归。与此同时，黄始木正打点行装去南海郡上任，知心好友无需什么外在形式，隔空遥祝足矣。江检察长暂时放过了徐东仔，正好接替黄始木留下的缺儿，等于降了半级。你以为徐宝宝洗心革面重新做人了吗？并没有。아이 그럼요. 미안해 여보. 李允范在居，李延在成了韩侨集团的实际控制人。祭奠完丈夫，换了身行头，霸气上班。注意门口站的正是李昌俊手下的杨秘书，想必他是李允范早就安插在女婿身边的卧底，或者是李延在暗中指派。总之，肯定不是个普通秘书。10个月后的一天，黄始木开车上班，收音机里传来一段熟悉的旋律。这首歌名叫《东柏小姐》，在军政府时期是禁歌。多年前，李昌俊还是一名普通检察官，
曾用这首歌为例证，帮一个受迫害的诗人翻案，一番辩词既有法理又讲人情，让当时年轻的黄始木大受震撼。这份正直始终是他前进的指路明灯。南海郡虽小，黄始木照旧兢兢业业，但组织内谁都明白，他这把远方的利剑会随时被中央激活。当初降职其实算一种变相保护。这部青瓦台的金总理又犯事了，特别检察官任命舍黄老师其谁，立刻收拾东西回西部地检报道。挂了江检察长的电话，黄始木又看了看那张聚会的照片，更加深感责任重大，坐下继续工作，顺便瞥了一眼韩汝珍送的画，他笑了。好了，主要情节和角色我前面已穿插聊了不少，就不再重复了。秘密森林是编剧李秀妍蓄力多年的力作，剧中没有出现任何森林的视觉意象，这个名字主要是映射人性的复杂灰度。每个角色无论大小，心中都藏着一座秘密森林，不到表现出来的那一刻，完全无法预判。这一点在一众配角身上反而刻画得更清晰。组长看似100%真诚地向朴庆完跪地认错，其实是在为脱罪埋伏笔。金佳音经历了生死考验，曾在天台勇敢地指认局长，但最后还是回到了小太妹模式。他能不能最终醒悟变好，我不太乐观。江部长在随波逐流与理想主义间左右摇摆，徐东仔被李昌俊的死震撼的打哆嗦，也不耽误他脱险后固态复萌。现实生活中的戏精不就是这样吗？甚至大反派吕颖范也没有一黑到底。得知女婿李昌俊死后，他的惋惜也并不完全是装的。总之，这绝不仅仅是一部韩式反腐剧，值得观众细细品咂。我的盘点只是肤浅的观其大略，并抒发一点看法。感兴趣的同学还是推荐去看原片，它值得。好了，秘密森林大结局就聊到这儿。如果觉得俺做的还行，就转评赞随便给一个，3连我也不介意。您的认可就是我更新的动力。比心。